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各位分享一间便宜又大碗的地雷陷阱房。建筑本体为二层四，外部可自行决定是否添加防爆。只要有人进门，藏在地板下的自制地雷就会引爆。我们只要等待猎物进门就好咯。订阅已经在 PlayNine 平台正式成为 Rust 教练。如果你有任何关于 Rust 的问题，不管是生存、电路、建筑，还是复杂的经营杂交，都可以透过 PlayNine 跟订阅下单约课。订阅将不藏私，把你教到会。现在就输入专属折扣码 Coach PH4JN， 可享有30 Starcoin 折扣。快来探索更多 Rust 你所不知道的事情吧！这边开一个小洞，用作防守与创造视野。门的方向可以当作掩体与卡位，需要留意。地雷放在地板半墙上，再用地板补上即可。地板陷阱处可以透过跳跃来躲过地雷。走廊尽头建议放一个空箱子来当诱饵。爆炸过的地板可以拆除，再将地雷补上，再把地板补齐，这样就可以循环使用。
以上就是这一次的内容，祝大家都能够狩猎顺利，我是订阅，我们下期见。 Infinite Power